还有一个人好凤还没有进来，说嘉怡还有宪兵没有在哦。呀，我们休息1分钟啊，多1分钟，7:06我们开始啊。One more minute 啊，1 minute 啊，rest， 休息一下。OK， 来，我们开始啊。So， 我们看另外一个。So， 看我讲到我们跟 British 在57年我们签署合约嘛，来保护我们这个安全上的这个帮助啦。啊，这你还可以给一些众多了。当我们签了这个签署合约后，当时在我们还记得没有？当时我们成立马来西亚的时候，还记得吗？在63年我们成立马来西亚之后，我们被谁人侵犯？当时我们被谁侵犯？我们被印尼侵犯，对不对？他们反对我们这个这个成立马来西亚嘛。所以当时呢，我们寻求谁的帮助？Negara Commonwealth。OK， 他们来出兵来帮助我们，然后我们写这个 Surat Bantahan kepada这个 PBB， 不是记得吗？所以当时如果你思想一下，我们没有跟这个 British 签署合约的时候，当时57年，以我们国家的能力，你觉得我们有这个Keupayaan能力去对抗这个印度尼西亚吗？你可以思想一下，印度尼西亚这么大马来西亚这么小所以这个是我们的faedah啦，我们得到的益处啦，我们参与 Commonwealth。然后第3个呢，就是我们可以得到这个经济上的合作，可以叫什么 economy， 跟这些negara anggota Commonwealth 了把成为我们的这个我们的 customer 啦，我们算是rakan dagang 我们叫做 customer 啦，这个商业伙伴啦。就这个贸易伙伴呢，Rakan Dagang Malaysia yang Utama， 所以我们把它成为这个主要的贸易伙伴。然后当他们这些的Commonwealth成为我们的贸易伙伴的话，我们还有得到什么好处？有就是我们这些 export commodity 就是当我们这些农产业当去到这些negara anggota呢，也会比较容易。因为我们通常我们都是 friend 嘛，negara dagang 嘛，Rakan Dagang 嘛，所以我东西去到你的国家呢，也比较容易通过，不用太多一些 terms and conditions 然后还有另一个好处是什么？我们去他们的时候，我们把东西卖过去那个 Commonwealth 的时候，就价也会比较低一点。这样 export 那个export 就比较便宜，比起不是 Commonwealth 的国家。然后还有什么？我们可以kemudahan kredit dan bantuan dana Commonwealth。然后我们还可以得到这个贷款这个dana Commonwealth 一些贷款，跟 pelaburan dari negara Commonwealth penting kepada pembangunan ekonomi negara。然后再加上在经济上方面这些negara Commonwealth 的国家呢，他们来投资在我们的国家呢，这也是在经济上的帮助嘛。我们跟他们合作
而我们签署合约讲啊，那这些国家，for example 加拿大啊，他会投资200亿在我们的国家，哇，200亿很多哎，所以这200亿投资下来的话，它可以带动我们国家的经济发展哦。哎，透过这个 pelaburan dari negara Commonwealth， 然后在另外一个方面呢，F4 你看 Mesyuarat Ketua-Ketua Negara Commonwealth， 也叫 CHOGM 啊。membincangkan isu semasa antarabangsa。OK， 然后马来西亚当时成为这个段rumah嘛咯，这个是我们的faedah。我们有这个机会，89年成为这个 Commonwealth 会议的举办国。这个其实你说你为什么还可以变成是一个faedah呢？益处呢？这样子的话可以变成，可以你看看我们的 image， 你可以想象50多个国家嘞 ，Commonwealth 啊，当时89年应该是50多个国家了，这么多的国家的领导人啊，你可以想象一起飞来马来西亚，在 KL 这边开一个重要的会议，所以它可以meningkatkan我们的 image negara， 这是个faedah咯。然后当这些这些格杜negara他飞来我们国家的时候，我们可以趁这个机会跟这些格杜negara来去进行一些我们讲合约上的谈判。我们可以不是谈判，我们讲rundingan啦，然后我们可以趁这个机会跟他们建立一些各界上的 economic， 很多是这样子啊。为什么我们时不时我们的外交部长然后我们的经济部长会飞到外国去为什么我们的首相时不时会飞到去其他的国家去拜访呢？不是只拜访爽吧，好像我们去找朋友我们找朋友自己去聊天吹水吧，不是哦，他们飞过去其实有重要任务，就是跟他们建立关系之外mengeratkan atau memupuk 这个hubungan， 当而呢他们也是有想办法怎么样提高有没有经济上的方面的合作啦马来西亚我们有什么办法可以吸引他们什么条件可以吸引他们来投资到我们国家就进行一些谈判我们讲 OK， 然后 Sukan Commonwealth yes 这个 F5他讲 Sukan Commonwealth merupakan sukan kedua terbesar di dunia， 然后看它的福人是什么Malaysia yes Malaysia 当时我们也成为这个段rumah，在1998年1998年的时候我们成为这个段rumah Commonwealth。pencapaian etik negara mengharumkan nama negara Malaysia。这个你还可以另外加另外一些huraian，就是说可以membangunkan我们的 economic， OK， 可以memajukan我们的 sektor pelancongan。因为你可以想象1998年我们举办这个运动会的时候，很多世界各地的人都会飞来吗？来观看这个运动会然后会吸引很多外国人他不单来去看运动会吗？他来到马来西亚了，他顺便去马来西亚旅游，是不是可以就看我们的pelancongan sektor pelancongan？ 然后当我们的 athlete， 我们的这个运动健将在这个 Commonwealth 的时候得到一些奖牌，当时我们得到过多少个金我好像得到6个还是8面金当时，然后隔天我们放假，我记得1998年是我6年级的时候。你们应该还没有出世吧？98年还没出世嘛？你们还在潜意识98年当时很黑幕，你知道没有？98年当时这个盛会，大家都很期待去迎接这个比赛。我们有这个机会蛮不错的。所以现在马来西亚我们好像是在争取着，我们要再重办这个 Commonwealth， 不错一下，觉得OK， 我们看 C 的是什么C 的是 Pada pendapat Anda, mengapa Malaysia bersungguh-sungguh membawa usul isu Palestin dalam sidang kemuncak NAM dan OIC？ 为什么我们这样给博我们讲西部或者是不讲西部那么的积极把这 issue Palestine 带到去 NAM 跟 OIC 去讨论呢？为什么呢？为什么？因为
你可以讲啦，因为我们很遵守这个 PBB 的这个 principle 嘛，我们要mengamalkan这个keamanan sejagat 是 sedunia 的意思啦。哎，第二个是因为我们要menjalin hubungan diplomatik dengan negara Islam，透过 OIC 吗？建立 hubungan diplomatik。第三，我们 menyokong perjuangan rakyat Palestin yang ditindas oleh Israel，因为我们是 support Palestine 的，我们支持他，因为他们被 Israel 欺负。第四个原因可能是 Malaysia menyokong hak rakyat Palestin bagi memilih negara mereka，就是我们很支持这个 Palestine，因为 Palestine 一直被 Israel 侵犯着嘛，侵犯他们的自主权。OK， 我们觉得这些 rakyat Palestine 他们应该有这个权利，去拥有这个独立的国家，而不是一直被这个 Israel 侵犯他们，去攻击他们。他们攻击了很多些老老少少死掉，很可怜，知道没有？那种小孩子啊、老人家那些弱小的啦，无端端啊睡觉半夜 ，boom 被一个炸弹炸下去，他们的市区断手断脚的也是有啊，死马上死还不用紧啊。那些小孩子，你去看那些 video 照片了，他们小孩子啊脚断掉的，手被炸弹炸，手断掉，脚断掉，还没有死的，他们还很清醒的，他们也没有哭闹，因为没有知觉了，他们的四肢被炸掉了。那个他们的这个 impulse 啊，痛的之处啊，那个每下他伸不到去他们的头脑了，或者是他们 shock 吓到，连痛也不痛了啦，四肢被炸完了，很恐怖了，我跟你讲，战争，所以我们很 support， 我们就希望这个两个国家呢可以停火，stop 这个 peperangan， 不要战争不是不好咩？为什么要战争，对不对？这样麻烦，这样辛苦，大家繁荣一起繁荣不好咩？是不是？共享繁荣，大家一起富裕，不是好咩？啊，为什么呀？为什么要打仗？我也是想不明白。奇怪，就是因为一些政治人物，我就想讲到来了啊，也是因为他们政治人物的问题。他们的打杀luar 是怎样的？讲到这个战争，讲到很 sad 啦。OK， 好，我们看第二题。essay dasar luar Malaysia menghadapi cabaran meliputi aspek politik, pertahanan, ekonomi， 对不对？他讲 jelaskan cabaran dasar luar Malaysia dalam politik serantau 还有 politik antarabangsa。哇，很多下这 politik serantau 跟antarabangsa，它有分成这两个嘛？还有没关系，我们来看一下他给的这个他的contoh jawaban啊。OK，这个第一个是关于什么呢？serantau 就是我们的区域，在我们附近的，就是我们 Asia Tenggara 这里啦。serantau， 所以有什么 cabaran？ OK， 第一个就是pengaruh komunis di Indochina。这个 Indochina 就是现在的 Vietnam 嘛，我们讲这 Indochina。所以很多当时有这个 pengaruh komunis 他们的这个 communist 的这个问题啊，越来越我们讲它的这个影响越来越严重啊，他们国家，所以导致到很多这些 Vietnam 的这些本地的阿信涌入这些Asia Tenggara 的国家，kebanyakan pendatang asing Vietnam di Asia Tenggara。然后还有什么呢 ？menyebab ketidakstabilan di rantau Asia Tenggara， 导致到这个不稳定啊，我们政治不稳定。然后 Malaysia menyokong sidang kemuncak kedua negara ASEAN di Bali， 这个是另外一个了吧？在76年，sidang kemuncak kedua ASEAN di Bali， 然后membincangkan penggolakan Indonesia dan masa hadapan di rantau Asia Tenggara。所以透过这个sidang kemuncak， 我们讨论一些这个印度期呢里面的这些动荡啊，发生的动荡，怎么样方法可以去解决它？然后我们Asia Tenggara的未来的这个方向是怎样？所以最主要的这个 cabaran 就是关于这个pengaruh komunis印度期呢，你把它记起来了。下来是下面的全部是它的huraian来的，它的huraian。然后第二个呢是关于 cabaran isu antarabangsa， 对不对？所以 Malaysia mengamalkan dasar berkecuali 然后我们讲呢 berhubungan tanpa mengidah ada ideologi。然后什么呢？tanpa mengira ada ideologi， 是他们的政治的思想啦。然后还有第三个什么？我们
menjalin hubungan baik dengan negara China。另外一个湖南是什么啊？在74年啊，胡宪去拜访这个中国，去menjalinkan这个hubungan dengan China。Siapa？这个还是cabaran呢？Oke, terangkan kerjasama ekonomi dan sosial dalam ASEAN。OK 啊，我们看一下哈，它的kerjasama economic。诶，他问的是 kerjasama 哦，kerjasama 这边包括了kerjasama economic 跟 social 这两个东西，他问的是。所以我们先看 kerjasama economic 先。在 kerjasama economic 有很多啦，这些种多啊，我们看一下，大概看一下。这个要看你们自己背了，没有办法。Project industry，在78年。OK， pengeluaran 透过这个 kerjasama 有这个 project 的话，我们发展我们的这个baju Yuria di Indonesia 还有这个 Malaysia， 像那个蝙蝠大便我们把它变成那个肥料，透过这个 project industry， 所以这个也是一个kerjasama economy 嘛，那我们可以卖这个肥料还有什么 pengeluaran baja fosfat， 还有 cuprum di Filipina， 因为菲律宾很多这个火山所以说他们有这种 baja fosfat 和 cuprum 然后拿去卖kerjasama economic。然后还有什么penghasilan sebut soda di Thailand， 这些种多没办法跟人解释了。然后还有什么 konsep integrasi ekonomi ASEAN， mewujudkan pasaran tunggal ASEAN。透过这个 konsep integrasi ekonomi ASEAN 来去形成这个独特的就唯有的这个 ASEAN 的这个市场啦。OK， 然后在这个市场呢，我们用我们自己的马德旺，然后我们没有用美金啊，我们没有用 Euro 啦，用这马德旺 ASEAN。OK， 然后还有什么呢？还有这个 SKP， 我们推出这个 Scheme Keutamaan Perdagangan。OK， 这个 scheme 呢有什么好处呢？可以得到这个 potongan cukai keluaran barangan anggota ASEAN， 就是我们出产的这个产品然后我们去卖给这个自己的 ASEAN 的国家呢，我们有这个税务的折扣。potongan cukai barangan produk， 这是关于经济上的咯。社会上方面呢，这叫什么 social 呢？我们CMO pertumbuhan CMO， 然后还有什么kerjasama dalam pendidikan pertukaran pelajaran， 在教育上方面我们有合作，然后我们有这个交换生。Okay， 然后还有什么 pembinaan pusat serantau pendidikan RESCAM di Pulau Pinang， pusat serantau pendidikan RESCAM， 我记得这个的 RESCAM。然后还有什么？还有这个成立一次我们有这个 festival 啦 ，Festival Budaya dan Kesenian Melalui Tabung Kebudayaan ASEAN。这个我们讲 festival 叫什么？嘉年华会，文化跟艺术嘉年华会，就好像 visit Malaysia、visit Indonesia 这些，透过这些合作，所以他们可以在我们国家打广告，像 visit Thailand，这些他们来这边给我们打广告，说吸引我们国家去，我们人民去他们国家去玩然后他们国家又帮我们打广告，像酒店 Malaysia 这样子。然后social 另外一方面是苏干系我们举办这个苏干系来去促进这个 Asian 国家的这个合作，在体育上方面苏干透过苏干系。Southeast Asia 这个苏干 Southeast Asia， SEA Games 是 Southeast Asia 东南亚的意思。所以这个你们可以自己去背下来了没办法，我跟你们讲了，hafal saja， 剩下的都是背吧。OK， 然后来 last one， 我们看一下 pada pendapat Anda apakah yang harus dilakukan oleh warga Malaysia agar tidak ketinggalan dan dapat bersaing dengan warga dunia yang lain。这个也是会出现在 K8 的题目啦，就是关于到互崩案，然后国家与国家之间，他是要问如果我们应该要怎么做，来让我们不会落后啦。
哎，比起其他的国家，其实马来西亚已经弱过很多了啦。尤其是我们邻国，别以为哦我们比泰国强，没有，泰国比我们超越很多了，新加坡超我们非常多的，文莱超我们非常多的，因为他们比我们更厉害，有一些方面上了啊，所以我们应该要怎么做呢？确保我们不会落后。所以这很容易啦，可以吧？第一个是我们要教我们知识哦，对不对？有没有啊？看一下，哎，menegakkan diri dengan kemahiran baru，透过我们增强自己，然后让我们更多的新的技能，然后我们要学习这些新的科技，所以我们不会落后吗？然后还有什么 berfikiran kritis，什么 berfikiran kritis 啊？这 berfikiran kritis 是非常重要的，在每一个人啊，尤其是你上了大学等一下我们讲，我们为什么要 carry back，就是因为我们要培养你们有这个 figure and critic，就是我们有这个判断跟批评能力，批评我们不讲啊，我们批评它不好的东西，我们也可以看在每一个角度，我们去看还有什么好处，还有什么坏处，还有什么好的地方，什么东西可以去在进步的空间啊，所以我们一定要有这个 figure and critic，哎，然后 figure and critic 跟 figure and innovative 这三个很重要的。KKI 这个 figure， 所以我们现在都在提倡培养你们每一个学生有这个 creative、innovative。然后第四是什么？我们也要很勇敢的啦，去探索一些新的这些科技啊，或者是新的方面呢berani menerapkan bidangan baru，还有我们也要进行很多这些 R&D。Yes，R&D 对一个国家的科技医疗上的发展扮演非常的重要的角色，对不对？医疗我们也是要做很多研究嘛，科技上方面我们也是做很多研究研发嘛 ，R&D。你没有这个 R&D 的话，哪有这些新的科技，对不对？所以在你要 R&D 之前，你一定要有 creative、innovative 还有 critic， 你才可以进行这个 R&D 的这个实验呢。R&D 叫研究和研发的意思啦，怀疑。那研究研发，如果你去我们读perniagaan，我们懂了 R&D 是什么意思。第六呢，berhubung dan bertukar pendapat dengan warga dunia lain。OK， 所以我们要讲追上他们的脚步呢，我们知道，我们很落后了，我们知道我们很多方面不足够不足的地方，我们就要很努力的去跟这些进步发展的国家去学习啦，跟他们建立关系就是讲menjalinkan hubungan baik，然后向他们学习一些科技，然后有这个机会，我们可以派我们人去到他们国家进行一些kursus啦，menjalankan些latihan啦，交换意见这样子的话就可以mengelakkan我们daripada ketinggalan。所以这个 K8 是我觉得应该会类似会出现在这边这个 bug 里面啦。OK， 所以你要讲是很多的练习，然后接下来我们会不是今天啦，我会去看一下这个 bug seminar 的一些准多，有什么题目会出现在这一个 bug 里面的 objective、struktur 还有 essay， 这个是为了要帮助在你们 SBM 考试的时候啦，会出什么题目啦，在这个 bug 里面，我来 scope 一 scope 这样 ，OK， 可以吗？所以我就先到这里先吧，今天，所以我们可以下课了，我们明天见，再见，拜拜。